好，除了九合一之外呢，现在是不是也要放眼2024了呢？传出哦，副总统赖清德已经成立了办公室了，就是在台北车站附近的永裕大厦。外界认为呢，就是要为2024来做准备。而这个地点其实距离总统府哦不到500公尺，他呢也开始邀请了，包括了像是前任的部会首长，还有民间的学者，一起来为国政愿景交换意见。另外，这个地点呢也是台湾愿景协会的筹备处，九月的时候呢就会向政府来立案了。什么是台湾愿景协会呢？其实啊，它着重在三个重点，包括了台湾安全、环境永续，还有社会关怀。外界也认为哦，它会协助年底的辅选工作。而这个办公室哦，40坪大，预计会有6个人，其中负责统筹的呢，就是副总统办公室的副主任黄建嘉，他在8月的时候已经递出了辞呈，9月开始就会负责办公室的营运业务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